风简直太大了！我现在在高速上，速度的话只有80，我感觉车子特别不稳，左右在晃动，就摇摆的感觉。大家能听到这个风声吗？特别大的风声。开慢一点吧。我现在已经到霍州服务区了，现在是1点多，还是饭点范围。然后这边的人特别多，这个服务区还挺大的，什么东西都有，挺方便。先去打点水。这个水壶的水，我还是出发的时候在家里烧的，然后出来一直都没有灌过水。便利店、餐厅、水果。这里是开水间，100度。过去有一个正新鸡排，买一份鸡排。吃完继续出发。现在5点20分了，看这个天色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我自个儿感觉的问题，我怎么感觉越往那边走，天色黑得越早了。今天一直在高速上，因为这一段我也不太想下高速，再走，然后再下高速。今天就停在阳曲服务区了，这个服务区看起来特别的高大上，而且停车位特别多。这边是小车停车区，后边呢基本上是大车。这个服务区的门儿好洋气啊，电动的。原谅我没有见过，我第一次见服务区的门是电动的。是不是确实不错？我刚刚进来的时候，然后就听到旁边的人说这个服务区好高大上啊，原来大家的感觉是一样的。这个服务区有点像商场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这边还有一个妈咪小屋，然后卫生间感觉也特别的干净，而且很大。还有这里的开水间，好多个打开水的地方。今天都没有好好吃饭，我要了一个烤鸭腿，12块钱，先来点肉。我的酸菜肉丝面好了，20块钱一份。等面条的时候，我把鸭腿都啃完了。大厅里边有暖气，出来好冷，现在明显感觉温度已经降低了。今天吃面条的时候，刚开始吃的有点急，然后最后我坚持把1碗吃完了。我发现就站起来之后，吃的好像顶住了，就是不舒服，可能就是吃的，因为面条也稍稍有一点点硬，胃有点不舒服，然后喝点开水吧，待会儿可能就好了。那我们这个视频先到这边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